大概用个几分钟哈，跟大家介绍一下，社区大学哈在做的工作啊。那我用一门课做一个例子啊，这是我们一个建筑课，建筑课呢哈啊留意啊，建筑好好玩这样的一门课。好，那么呢，我们在学建筑啊，但是呢，我们学建筑呢哈。就是学习让人还原成一个孩子，就是我们的那么对于一个课程呢啊重新去想的，所以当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啊就会由课堂啊走向实作，这种实作呢啊就是透过自我完成啊达到它的目的，那么其中呢啊做东学，然后制造。满足感，啊，这个是我们在课堂上面啊来做的，那么就是自己选题、自己设计、自己完成，啊，那么呢组团进行共同分享啊一个成果，啊，这个是一开始呢啊那么在讨论的，那么这种讨论呢啊也有啊包括林肯大教堂啊等等呢。那么这个部分我是在笔记啊做这样的工作，然后结合了绘图啊，所以呢课堂上呢我们就是一方面呢啊做笔记，一方面呢啊在课堂上呢啊就结合绘图，那么来做出一些啊那么这个感官的训练啊，这种感官的训练呢啊就是。先对自己画的线条呢，开始有感觉，所以我们那个在做感官的训练的时候呢，就是一个人需要对自己画的线条有感情，所以会画一些自然的画线条，然后让大家呢学习呢这种劳动感的这种训练那这个是在练习做画线条而且画线条呢不同的呈现各位可以看到呢，大家就可以那么从线条里头，那开始呢，那么想到自己的生活空间，这种生活空间，生活空间呢，那么大家可以呢共同去想，比如说80岁的老妈，哥哥，83岁的老爸，然后呢前院、后边处、盆栽等等，开始来想。这样的一个好那个然后呢我们在建筑里头呢开始对线条画石头那就是画石头的然后开始呢有各种好那这个是我们在做展示然后大家一起做与分享好这个是从线条呢开始做一个一个球状的然后做设计那时候呢，我们在做一个工作，这个工作是希望呢，大家做一个公共空间的设计，那么这个就这一组呢，做出了这样的人写的，那这个开始有点作品，然后分组做了一个这样的作品出来，开始就有点成型了，这一组做的。那我们就把它放在那么要开始做那个把它放在一个适当的地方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在做入口意向那么入口意向呢大家开始呢共同操作然后去想这个是大家在共同操作各位可以看到呢他们在做的这种状况那这个都是用最便宜的东西呢那么开始来做那么他们想要去做一个什么想去做一个空间跟动画的感觉所以他们想要去做一个人人的投影所以开始在想说人的投影呢那么要怎么做那这个是一个小的东西呢怎么样投影在这个墙壁上那么说所做到的一些想法
好，那这个就是阳侧。那么这个呢，是我们在一个楼梯，这个楼梯呢，本来那个每一个阶梯呢，高度都不一样，所以我们一方面呢，想把这个老旧建筑呢，那时候楼梯的高度不一样呢，先把它拉平。那拉平呢，有没有什么好的想法呢？我们开始呢，把楼梯呢，看成是一棵树啊，所以我们就结合了一些想法。那这个想法呢，就是图像跟实际的，这个是我们真的是找了一些枯干的树呢来做。那这个是贴的啊，贴的像好，那么各位就可以看到了，建筑呢让云游有了方向开始有点想法好，那么这个是放上去的然后开始那么做一些展示的地方好，那这个是原来楼梯，但现在呢就会变成这样的状况。那这个是放在这个墙那这个就是做一个投影那么这种投影呢开始大家共同做做一些创作，然后大家来做一些工作。好，那么这个工作呢就可以看到那么之后呢原来的模型，然后继续已经开始一个大的模型出现好，那在这边呢开始把它吊起来好，那就变成一个一个公共的设计建筑。所以呢这个那时候投影出来的，然后变成一个动那种舞动的感觉。那这个是我们在楼梯呢那么开始变成一个树身影所以原来这个楼梯呢那么就开始有这个感觉我做一个很简单的东西那么来介绍说，事实上呢，我们在课程上在社大有时候呢，我们在做的时候呢，我们是从一个最简单的东西，然后去做一些创作，做一些发想，就好像呢，我们刚开始在读线条，然后让线条呢开始有你的感情，还有你的感情，你也可以开始发想。发想呢到自己的生活空间，然后线条有哪些东西呢？我们那时候找一个不平整的，然后那个楼梯呢每一层高度都有差个两公分三公分的，然后我们重新做，然后把楼梯呢变成那么一个森林的阶梯森林的阶梯然后让它来做我们这个做呢，我们那时候在做，大概维持了3年3年呢，然后大家都觉得，突然呢，那个空间呢，有不一样而且大家呢，在那边觉得很好玩，在做这样的事，那也让大家有一些意义跟创造力但后来有些那个状况。他们就把那个真实的树跟那个楼梯的那个贴的结合的，然后把那个树呢拆掉了因为呢，我们学校就有人去通报说，这个人这个好像呢不符合消防法，不符合消防法所以就被拆了。但是呢，我们在这个过程呢做什么呢？我们在这个过程呢事实上在做两件事那一件事呢就是呢你要对自己画的线条有感情。事实上我们不管是在做什么样的形状，它事实上在摸索一个这样的经验，这个经验呢让我们开始回复到呢你真的敢用你的线条进行创作，然后你可以去组合。所以呢，它最基础的一个训练，事实上，
我们这个部分呢，老师花了大概六周的时间在做这样的一个最简单的，我们要对自己画的线条有感情，因为你有感情就知道，那个意义呢，我可以去诠释它的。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呢，我们怎么样呢，去做一个结合。那么这个结合是可以呢，可以被分工的也就是说呢，当我们对线条有感情的时候呢，我们会应用在不同的状况，然后呢，你开始呢，你可以那么做各种的分工，不管你要去改善那么楼梯原来那个比较简陋、比较丑陋的楼梯，还是呢，你想要把灯光，然后做一个人体的那种动的感觉的投影，还是做一个球让它呢可以做一种公共空间的装饰所以这个呢就会那么往前再延伸，那么往前再延伸呢，即再来我们再做另外一个问题另外一个简单的问题，就是呢，当你对线条有感情的时候呢，你怎么样来想象呢你的生活空间？所以呢，那个生活空间呢那你就会出来，比如说呢，你的生活空间，你可能有哥哥有姐姐，或者呢，你想到你的父亲或者想到呢，他们在这个空间呢，他可能有的那么活动是什么？这个活动呢，如何在这样的空间呢来呈现那这个就是我们呢有些课呢我们事实上是可以这样在做的。那么我们在社大呢，在做这种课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体会的就是呢那么学习呢本来学习呢就是一种乐趣，但乐趣呢那么你要从这边呢重新回到你自己的感觉，有信心，不管你在做什么事，从最基本的有信心开始，你这样子呢，你才能够呢创造出你自己呢可以诠释的意义那你可以自己诠释的意义呢你就知道呢我们在跟空间或者在跟人的互动的时候呢，有哪些角度呢事实上你是没有观察到的，或者呢你观察到的或者呢你是特别喜欢的，就好像呢我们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对高度呢那么会有不同的感觉，就好像说我们对高度呢那这个是一个假设说这个是一个书桌，那么它的高度怎样是适合的，我很舒服的。如果呢这个本身呢，那我要做一个吧台或者我要做一个餐桌，或者呢我要做一个中岛或者在厨房的空间，那么这个空间呢我们是怎么样的来看那个高度的感觉高度那这个我们再下来，我们就会看到呢，当不同的高度的时候呢我们是怎么样构成一个互动的空间那种互动的空间呢，就好像呢，有时候呢，我们要做一个庭园疗愈的时候，那当我庭园疗愈的时候呢，我要考虑到的就是我要把那个植栽呢放到多大的高度，多长的高度，然后呢让它有疗愈。因为这个部分呢，当我们在那个空间的时候呢，有些呢你会想到呢那么你可能是坐轮椅的，所以呢那个轮椅呢，我要做植栽的那个高度呢，事实上是要配合我最舒服的那个空间，那么去做的那这个就是我们在看那么一个从建筑最简单的元素然后去看的那这样呢在学习呢你就可以呢那么给自己呢一个发挥的空间或者呢一个
喘息的机会。啊，这种喘息的机会呢，其实是换了一个新的方式呢，来重塑自己。也许以前有信心，也许以前你没有做过，也许呢，事实上呢，你没有做的时候呢，觉得自己是不可能完成的。啊，但是你做的时候呢，哎，发现有各种方式呢，那么能够促成。啊，好，那么我们今天来讲啊，我们等一下会做一个讨论的。啊，但是这个讨论呢，我们原来是想说，整个健康安全的乐龄社区啊，那么这种社区大家也可以想说，我们是怎么样可以去共同组成的啊？那有什么方案啊？我记得，我在2008年呢，到大阪呢，去访问他们呢，那时候是刚成立两年的一个团体啊。那么他叫 Naruku 啊，就是日本活力老人俱乐部啊，日本活力老人啊，他日本是不是用 Japan 啊？他用 Home 啊，好，日本活力老人俱乐部。实际上我们在那时候呢，他们在看一个老人呢啊，那么到了一个年龄的时候呢，怎么样呢？来过他们的生活。那些呢，有很多是丰田的啊，因为我们去了两个村庄，一个就是丰田县，就是60%都是Toyota的员工啊，丰田县啊，他们在做的啊，这些东西啊。那么另外一个是生保的。就是他们一个大公司啊，他们在做一个工作哈，啊，就是说他们退休之后呢，他们用了一个很有意象的那种形容啊，他们说呢，老人呢就好像是在这个阴雨绵绵下呢啊，那么掉落在地面上的一棵腐烂的树叶。一片腐烂的树叶，他说那种感觉是什么？就是说呢，你在下雨呢，然后这个落在那个路上的那个树叶，然后它已经呢有点腐烂了啊。但这个腐烂哈，它跟地面又结合在一起，所以呢，你又扫又扫不干净，所以呢，看起来就是很令人讨厌。要爱扫，你就是干的树叶，扫一扫就扫好了。可是你又烂了一半，然后你那个树叶又粘在那个地面上啊！我要给你扫，我要冲啊，等等。他说，老人就很像这样的处境，就是要粘你又粘不走，然后要给你扫也没那么容易啊。所以呢，他们那时候呢，退休了，然后有一些呢，好像Toyota 啊，或者森宝等等，他们那些呢，退休的管理阶层的人啊，等等，他们就结合起来呢，他们就是想说呢，要做什么呢？要做一个呢，老人呢，那么整个生活就是要去做啊，那么他们觉得呢，能够呢，过着或者发挥啊，或者最有意义生活，所以他们现在呢要做的啊是过着最有意义生活的。那么什么这样是一个过着最有意义的生活呢？他们有的去做公共的服务，有的呢去做呢很多呢有意义的事啊。譬如说呢，他说呢，我们老人呢可以做什么呢？我们老人呢可以去做呢。新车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做赛车手呢，我们做赛车手啊，然后我们试验新车，然后我们想说，老人怎么去试验新车？试验新车不是要高速，然后呢旋转，然后撞墙壁，然后看有没有这个什么这个气囊有没有安全等等啊？他说不是，我们老人不是做这种事。我们老人在做的是什么？我们老人在做的是通用设计。因为呢，这些赛车手呢，因为他身体视力什么都非常好，反应灵敏，所以他们可以做这种开到200
200公里的时速，然后去撞墙干嘛的。但是呢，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我们现在呢，因为我是老花眼，因为有反应会慢十秒钟，所以呢，我要用我老花眼的特长去跟你试，说，哎，那这个车子呢，有没有什么是死角？你现在看的是什么？不是年轻气壮可以开时速150、200的，而是我们的老人，然后反应比较慢，有时候呢碰到这个时候呢会迟缓5秒钟，然后有时候呢，这个视角呢，那么有些缺点啊，有些相关的，所以呢，他们都是去做这样的工作。那么这个工作呢，让他们呢，那么非常受到欢迎，因为他说呢，我从来没有想到呢，老人呢竟然可以去做新车的试验手，而且这个呢，比他们原来去打工的呢，薪水高五倍，薪水高五倍，然后高五倍呢，他们就把20%呢捐给协会，自己来做，所以呢。他们在做这个时候呢，他们创造了很多呢原来没有想到的工作，那这个他们觉得，有很多呢事实上是可以做的，尤其是呢当我们在做的时候呢，那么我们需要很多通用设计，我们需要呢给这些残障的人，需要给反应迟钝的，需要给有时候会分神的这些这些开车。那么老人是最好的去试验，然后有时候我分神会怎么样虽然只有几秒钟所以呢，他们就是在做这样工作，然后呢，他们去接了很多这样有创造性的那么新的工作，所以他们的团体呢，在这里头呢他们开始来想说，那我们怎么样呢共同来作为一个生活的区域。这个生活区域呢，它可能是做公共服务，可能是做这个社区的工作。那么最重要的就是过着有意义的生活，让自己的生命呢，从自己有意义的生活得到健康快乐。所以他们从这里头呢，他们也发展出很多，包括后来呢，从大阪发展出来的人力时间银行，他们后来在全世界呢，总共。有了20几万的会员，因为人力时间银行呢，他们刚开始想法非常简单，这种简单是什么呢？就是呢，我现在老人对，然后隔壁呢，隔壁的小孩他也许呢想进纽约留学，那我的小孩呢，他可能现在在纽约的，也许他就可以照顾他，但是呢。我的小孩在纽约呢，他很希望照顾我，但是他没有办法照顾我，所以呢，如果我们隔壁的爸爸妈妈隔壁的小孩呢能够去照顾他的父亲，我们就交换所以呢，也许呢，我就是陪着呢那个某甲的父亲到医院看个病，然后帮他兜兜风。那个小孩呢，在纽约呢。可以帮我小孩接送接他，然后让他认识学校，让他认识他要大学留学的学生，然后帮他做了很多这样工作那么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就是人力时间银行，你一小时陪我爸爸去看病，我在一小时帮你接来，然后接待你到纽约的生活，一小时换一小时就以时间为主。所以他们发现呢，这样的话呢，我们一个区域，比如说呢，我想出国去个半个月，好，那你是不是可以帮我浇花啊，帮我照顾小动物啊？那我回来呢，也许我可以帮另外一个人讲个故事啊，教个学啊，或者呢，我帮他教他要出国，我教他最简单的绘画、英文等等都可以。那么就是以时间，那么这种时间呢，创造出一个社区。他们有的人还发行货币，我们那时候呢，人力时间的货币，那么他们有时候，还发行这个，也就是说呢，事实上我们在这样的生活里头呢，当我们要去创造出一个社群的时候，
我们是有很多种方式呢，可以去创造的。那或许一个像他们的历史电影厂，后来呢他们这些人总共有30几个国家加入，所以呢那么共同构成一个互助的团体。事实上，我不管你是做水电的，你是教书的，你是当律师的，还是呢你是心理师，反正大家一个小时就是等于一个小时，都是一样的。但是这种互利跟所谓得到的那种社群，就会变成一个很好的经验。也就是这样呢，他们开始呢去想说，我们怎么样呢做一个社区，而这个社区呢，大家是可以终老的那我们开始创造一个新的运作方式。这个新的运作方式呢，我们在这里那么事实上是从整个基本的观念开始，然后来运讲，然后我们在这边呢这个社区大家都可以呢互相贡献所长，互相学习，然后等价交换。那时候呢，我们等价呢，不是说我是教授一小时要3000，你是工人一小时300，不是，一小时跟一小时等等这样的发展。而这个呢，也许我们在想的时候呢，当我们在想一个社区或者安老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来想到说，我们是不是有一个这样的互助那互助呢，让哪些是最基本的因素，如此呢来共同构成呢我们想象的东西想象的生活我做一个这样简单的语言因为我们那时候后来呢到日本呢就看了好多好多呢，其实一个很简单的，但是呢非常有意思的，譬如说我们在2009年呢开始去东京看釜具的世界博览会，但釜具呢不一定是那么严重的，有时候就是很简单的，譬如说呢我们吃饭呢，当我有点不方便的时候呢，我要用什么汤匙来吃饭是最好的。我那时候看呢，他们的汤匙设计总共设计了500多种，各种角度的，你听到吗？嘴有点歪，或者你稍微小中风等等等等反正呢他们那辅具不是说这一定是很严重的，而是最简单的最轻微的。那么像台北呢，有些呢他们在做那个长期照护的时候呢那么有一个团体，这个团体呢他们现在还在研发到处去看到处去看呢，他们在做什么工作呢，他们在做一个很简单的工作但是呢他觉得大家可以共同生活。那个很简单的工作就是呢，我们有没有办法呢设计一种椅子，这种椅子呢让行动不便的人，要人家呢一定呢要让人家帮你洗澡，你自己不会洗澡，甚至呢像你要用那么浴缸车这样来做的，你完全没有办法洗澡的。有没有办法做一种椅子的设计呢，那么大家呢共同来想一下有没有办法做这样，然后呢它可以活动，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保留呢我们最后是一个尊严，就是呢自己的私处呢自己是可以洗的，不要别人洗，其他都可以你那个头啦脚什么，但是呢自己呢的私处呢是不是呢有个椅子，我自己呢即使我行动再不便，我的自己的私处呢我自己是可以处理的可以洗的那这样我们就是我们再重新来看有很多很多有趣的东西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那一个社区呢其实可以来做实验，可以来做这样工作，然后让我们呢共同可以创造呢一个生活的社区或者乐理的社区。那有的人会觉得说这个可能有点文创事实上我们在想说事实上是有可以更多呢这样的发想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共同讨论共同讨论呢，我们是不是先请施安社区讲一下，然后我们跟大家结合一下讨论。好，谢谢。